昨天王姐挖洋芋，挖了个小洋芋，说叫红娃子喂猪。在我苦口婆心劝说之下，终于还叫我来吃。今天专门去买个牛排，弄个牛排土豆，先去给它处理半熟。先把那牛排骨给划一半熟。牛排骨来水下锅，黄酒来半熟，葱来半熟，姜来半熟，盐来半熟，水炒的差不多了，给它捞一半熟。排骨等下先晾到，我们弄一半熟蒜用。洋葱再给它来一半熟，酱油再给它来一半熟。洋芋也给倒下去，顺便给腌一半熟。把洋芋和排骨都放到蒸笼里头，再把这个蒜蓉铺到上面，上锅直接给蒸一半熟，蒸了差不多一个小时，现在给弄一半熟。要想生活过得去，我们再给弄点绿颜色的再弄个啊，给了80%都闻到这蒜香的味道，真离谱不？爽得很，口水直流。在这一分钟，菜椒酱再给来一半熟，这个吃啊绝对够味。嗯，对了，这味道。嗯，味道相当不错。关于这道菜，我做个集中点：小蛮在屋头弄的时候，一定要开这么长，乖乖的，这么浅吃，嗯，才够劲，巴适。